你们刚刚讲的东西都是一样的。我一连跟他讲了几天，我每天讲的一模一样。早上做什么，下午做什么，晚上做什么，几分钟就讲完了。少了，我觉得我好像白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每天像个傻子一样，每天在干什么？假如我有一天我要跟妈一样。